Bonjour， 大家好，我是 Dantes， 中文名字叫戴亮，我是湖江王校的法国外教，欢迎各位来到我们的欧莱拉法语节目。我们今天来介绍一下一些中国城市的法语读法。那首先大家都知道有一个城市叫北京啊，但是我们法国人不说北京，我们说 Pékin， 对。虽然美国人、英国人都说北京，但是我们法国人还是说 Pékin 啊。现在越来越多的法国人也说北京，但是一般来说我们都会说 Pékin。 有另外一个城市叫上海，但是我们法国人说上海，上海啊，所以这个也是不一样的。如果你是跟一个法国人说我住在上海啊 ，j'habite à 上海，他听不懂啊。faut dire j'habite à Shanghai， 我住在上海。另外一个城市叫广东，你能猜得到吗？广东是哪个城市呢？广东就是广州啊，广东。另外一个叫Hong Kong，Hong Kong，Hong Kong是什么？ Hong Kong 就是香港啊。还有一个叫南京，南京，南京，北京，南京。你记得北京是什么呢？北京就是北京，南京就是南京，南京就是南京。好，其实除了这些城市以外啊，其他的中国城市我们法国人是没有一些官方的法语说法，所以我们都是按照这个拼音，但是我们法国人很多不会读拼音，所以会读错了啊。至少我希望大家都能学会我们今天学到的一些中国城市的法语读音。好的，那我们今天的节目到此为止。如果有什么好点子或者想去了解的一些方面，那就可以直接关注我们下面的互讲法语微博。那啊，très bientôt，下期见面。